哎呀，你行不行？我把你那数多了。那不行。你今个早上在玩掏脸一早上吧，你掏啥着的吧？掏那车的。你这车咋从我里面进去的吧？他直接进去的。还不是你放进去的吗？要不他自己能进去吧？他直接跑进去的。看他能的啥，自己能跑进去？你看把你大这个肚子，你看掏成啥了？哎呀，你不上学去，你现在在屋里就是害人嘛，得是。是你给俺请假的我。我给你请假是因为你咳嗽着呢，不是叫你把沙发扯回去。没事，拿胶带一粘。看把你能去，把你大这个肚子扯成啥了？我的车。再别扯了，越扯越大了。咋不这样呢？你明儿赶紧去上学去，在家里再别久了。你再讨厌，那就不给你当儿子了。不当了，算了，不当了，我重新我生个儿子。重生一个还不是叫你气死了？你把我都气死了，还我给你气死了。你看你把你大这头塞了一堆，这全是我爸爸给我买。你再不听话看，把我往里收拾了，我给你全撇垃圾桶里去呢。你给他撇一下，你试着。你给我试着，还我试着。你给我试着还撇呀？你撇进我狗屎了。你还在这儿坐着呢吗？你出去看你往水土肥干啥着呢？我不是在外头玩车着呢吗？玩你这个头着嘞！你去看沙发去，掏来这么大个洞。你生下你我老子就是个睡败家子儿嘛？败家子还不是睡了你了吗？玩呢吗？上梁都不整我，下梁能整我？还不是睡了你了？我睡的时候啊，你有没喊你吗？啊，喊的都睡了我了，好的全睡了你了吗？那可不。赶紧看去。生下你我老子都跟你一样。上梁不整下梁为什么？可怜你了吗？好的都够两个了，喊的都睡了你。你喊的都好，这喊的都好呀。我腿就是整。哎呀，打我走啥？我腿就是整。我腿就是。哎呦！去哈这都跟我土匪一样，把你个水走是给你买哈车叫你玩，你抠沙发着呢。你打谁？你打谁？我想说的，我不敢打你一样的。把你大个肚子抠这个狼掏的呀！你在这里头在掏点啥着呢？他那扯着呢。姊妹们，你们那道今天都冷不冷？有没有下雪？这是我金源今年的第一场雪，真的特别的意外。二里说把我领出去打雪仗去呢，我一看外面那个冷，姐妹们还是把我这个豆豆被给上，在家里暖着。真的这个豆豆被太绵了，而且它还是一款双面的豆豆被。你看咱们家这个豆豆，它都是特别立体的那一种，摸上去软软绵绵的，超级的舒服。而且它还是一款 A 类的豆豆被，真的是平均限制了我的想象。我以前认为这种豆豆被给上不暖和，因为感觉比较轻麻。但是昨天晚上给了一晚上，真的特别的暖和，而且比咱们常规的那一种被子给上要贴服的多，给上它好像能自产热，反正是特别的暖和。我家买下这一款是2米乘以2米3截，净重量是5斤半，不比咱们常规的那一种轻，但是给上比那一种的亲肤，比那一种的暖和。需要的姊妹们放心的去拍，那么多豆豆被我就选中了这一款，质量真的特别的好。它是这一种双面的，平常2米乘以2米3截一直是79.9块，双十一给咱们只降10块钱，69.9块到手一个大被子。需要的姐妹们放心的去拍，咱们家这个被子它是有线的，买被子送老公啊！那是要你的吗？看这粘的。吃饭。哎呦，儿子，别吃了，让俺妈给炒豆豆吃。我一个这样啊。好看的饭。
谁回来了？快吃，洗乳了，没见过。吃饭。有点了。星期5放呢，洗乳咋还没回来啊？我走啊，京东便利店可买东西去了嘛。就是啊，这天天把饭组上等着呢，不见人吗？他可花钱去了么？就是啊，一放学就往人家商店里跑嘛。哎呀，也不知道早点回来。你们天天中午放学都要看一下你有没有看他。我就儿看着呢，还喊着呢。万一那皮就给你长了。草鱼尾粒儿。你这样回去今儿不回来了。不对，天天放学就买东西去了，不往回走啊。就买了个小饼干。哎，我把你还先买呢，吃饭。明儿再放学不往回走买东西去，我把你皮就长了。就买了个小饼干。不早点往回走，你这样都回来了。大小。有一。再来一勺啊，就一勺勺。把你打都忘了吗？哦，爸，快吃！你不快吃呀？嗯。